嗨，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圆圆工厂。搅拌车，搅拌车，哇，搅拌车，拜拜。压路机，哇，压路机，拜拜。拖车，哇，拖车，拜拜。吊塔，哇，吊塔，拜拜。翻斗车，哇，翻斗车，拜拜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的交通工具以及它们的用途，你们都学会了吗？那我们下一期见喽，拜拜。